你看看啊，这手工的速冻水饺啊，你这饺子就是这样式的，你说你还包不包了？你包饺子也赶不上这个，没这好看，没这好吃的，是不是？你看这38平米的小饺子馆，1000卖4000块钱，你看看行不行就完了啊。打工不如创业，你有万把块就可以做项目了，随便什么项目都比打工强。打工几千块一个月有什么意思？你赚不到钱是因为你接触到的人，是因为你所在的环境都是穷人，都是没有梦想的人，然后他们每天追剧、打麻将，就是不做事。那你跟着他们也会变成那样的人，会变成没有胆量，什么都不敢去尝试。如果你换一个好的环境，他们每天去工作，有梦想，然后你看到他们开的都是豪车，你自然不会像以前那样活着，因为你会觉得这辈子你都买不起，自然就会去奋斗。所以说，朋友们，思路改变出路，找个好的项目，然后换个好的圈子，真的很重要。同意的，双击加关注。